千万不要往冰箱里放这3种东西啊，小心生病，赶紧防备起来。近期呢，看到一个新闻，说是一家3口竟然先后查出了肝癌。意外的是，他们平时也没有什么不良习惯。后来发现他们冰箱里一直放着这3种食物，这些食物慢慢变质了，产生了致癌物。赶紧看看您家的冰箱是不是也放了这几个危险的东西啊？一就是腌制食品，比方说芹菜、泡菜、腊肉等等。那这些食物在低温环境下呢，含有的亚硝酸盐会更容易转化为亚硝酸类的物质，这些物质是已知的明确的致癌物，对我们的肝脏有很大的伤害。另外呢，腌制食品在冰箱里保存时间过长，也会滋生细菌和真菌，那这些微生物也可能产生致癌物质。所以呢，建议大家将这个腌制类的食品存放在干净通风的地方，尽快使用。第二种呢是坚果类的食物，坚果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，是很好的营养补充品。但是呢，这个冰箱里的湿度很高啊，坚果很容易吸收水分，很容易产生黄曲霉素。这个黄曲霉素是大家熟知的致癌物质，对肝脏有非常大的损害。第3种是淀粉类食物。淀粉类食物是我们每天必不可少的，比方说馒头、面条、米饭等等。如果吃不完的主食放在冰箱里面，就可能会出现问题。在低温环境下，淀粉类的主食会加速变质，出现小黑点儿。那这些小黑点儿呢，可能是黄曲霉素的致癌物质，对肝脏也是有很大危害的。所以建议大家每天我们每一次烹饪的时候都要适量，避免过量为好。